The boat operators of Pulau Ubin provide ferry services between mainland Singapore and Pulau Ubin and learn their trade from their fathers or relatives from a young age. Today, there are only 36 boat operators left, and the trade faces an uncertain future as more of them retire due to age. Changi Point Ferry Terminal is one of five terminals providing ferry services from mainland Singapore to neighbouring islands. According to boat operators, the golden age of their trade was in the 1980s and early 1990s. Following the closure of quarries on Pulau Ubin, many residents had to find work on the mainland. The boat operators would ferry office and factory workers, as well as students between the mainland and Pulau Ubin. As the population on Pulau Ubin dwindled, the income of the boat operators was adversely affected. 我的名字是介高才，今年65岁，我是一位船夫。我是在乌敏岛出世啦，从小啦，以前我们住在岛上都很穷啊，家里没有办法给我们读书，读到小学完了，就离开家庭自立了，跟朋友在一起住了，然后才受他们的影响，然后才走这个行业。 大概是14岁这样啦，就这跟船啦，做crew啦，然后到18岁都去拿来生啦。我的名字方雅嘛，1966年我就开始自己驾船，我父亲以前是船夫来的啦，可是我兄弟船夫都是驾船的，那时候我不会读书，我父亲就去拿这个执照来给我一只船走这样啦。我1966年我就自己出来帮人家。 做工，养大三个孩子这样，没有再跟我父亲了。我比较喜欢自由啦，不要受人家控制啦。你如果做人家的工作啊，会比那老板控制啊不自由这样啦。所以说我选择这个行业，而且是我的兴趣啊。以前我们那个年龄一个月是二三十块的工钱而已，跟船的时候一个月90块，然后拿到 license 的时候就百多200这样啊。 大概70年代了，我是拉那个泥土去填那个毛管岛。如弄那些岛屿，我们已经跑遍了。开始在那边走的时候是乌敏岛一间学校，那老师是我们在的。以前乌敏岛很多个市场啊，很多工人出进进，就是在那种工人。早期啊，有可以养这个动物，所以说人家家庭啊就带那小孩子来看猫狗啊、猴子、山猪可以玩的嘞。做后来。 受控制了，是受保护的动物，说现在本地人就比较少了，让家庭的比较少了。岛上没什么好玩耍嘛，你去一两趟你就不喜欢了。现在顾客不一样了，就是外劳很多，外客很多，本地人就少了，因为里面很少人住了，就是挤家，人家多数人家去走走玩玩一下，去那边大脚车这样。60、70年代的时候，大家上去上面看到客就拉来拉来拉来说，你拉一个我拉一个，你拉一个啊，拉了秩序不是很乱，所以每次吵架了。后来80年代过了，我们就组织一个 association啊，每天谁先到就把号码写上去了，照做秩序排下去啊。客来了，我们船主排到谁的号码就上去了，上去那边把他们带下来这样。 平时没有什么人潮了，一天只走一两趟的这样。工作小时多少小时我们不一定呢，个人喜欢啊。你要早来也可以，要迟回也可以啊。轻松啊，为什么啊？要做就做，不做就休息了。没有，本身就是在那边做住咯，谈天这样而已咯。在这边做做工的全部是认识的，都是乌敏岛的人。全部都是老船夫，几十年的，三四十年、四五十年的，没收船都是船主来的。 30多位里面啊，只有几位是比较年轻而已的，40多岁的，啊，这位安哥啊，走了几十年的船了，今年76岁，你看起来你会不会觉得他还是很年轻？船是多数自己的啦，自己买的，80年代的时候买的时候是差不多20-30千，然后换10多年了就换了，那是比较旧一点的，还要比新一点的还要贵，因为现在这种船确少了嘛。
啊，已经要退伍了嘛。这个船没有了，很早就没有了嘛，要卖了啊，因为我们住在新加坡的船。这艘就是我的船，2009年买的。你们进来，我带你们看一下。这个就是船的驾驶盘呐、啊，我是坐在这边驾驶啊。走船是没有什么东西啊，只要受风雨啦，啊，有时下雨天整身湿湿这样啊。年轻没有什么问题的，老了就有点问题啊，淋到水，雨水啊会裤头酸痛啊。以前老一辈人讲啊，走马行船三分险啊。行船是一到风浪是有一点危险呐、啊，就摇来摇去这样了 比较吃力一点点嘛，习惯了就不会这样了。Changi Point Ferry Terminal Association, the cooperative for Pulau Ubin boat operators, has stopped accepting new members. The association has indicated that the boat operators will continue to operate their boats until the last member has retired. The number of boat operators is expected to dwindle further.As some of them retire due to age and health reasons. Many operators also discourage their children to take over their trade due to hard work, long hours, and low income. 现在是我上了年纪，我是半退休了啦。现在是他们有时叫我来帮忙，我下来帮忙。现在我是叫人来穿帮忙的。很难找接班人这边。应该是到我们这一代完了啊，就是政府应该是拿回去了。每个人的孩子都是不要走第二个行业了，他们是认为比较辛苦啦，我们认为是没有东西的啊，我们习惯了是认为没有东西的。我其他工我都不会做，就是这一行就是惯有的在海上就做这个，做到现在没有其他的工作，就是做这行，做到不能够做为止啊。你因为这艘船在那边，你没办法的，一直跟着那个好像老婆一样跟着他喽。